大家好，欢迎收听苏贝朗读。今天分享迟子建的散文《年货记忆》。我对年货的记忆是从腊月宰猪开始的。有了猪肉，除夕夜的肉馅饺子就有了主心骨。可光有肉还不行，那夜的餐桌上还必须有鸡、有鱼、有豆腐、有苹果、有芹菜和葱。鸡是吉利，鱼是富余，豆腐是福气，苹果是平安，芹菜是勤劳，葱则是聪明，这些一样都不能少。过年不能吃酸菜，说是心酸，白菜也不能碰，说是白干。腊月宰过猪，就得宰鸡了。宰猪要请屠夫，宰鸡一般人家的女主人就能做。鸡架在霜降时就从院子抬进了灶房，跟人一起生活了。这些过冬的鸡基本都是母鸡，养它们是为了来年继续生蛋，而鸡架里的大公鸡不过一两只，主人留它们是为了年夜饭，所以只能活半冬。公鸡死后，我们会把它身上漂亮的羽毛拔下来，以铜钱为垫做鸡毛毽子，算是女孩子献给自己的年礼吧。年三十餐桌上的鱼通常是冻鱼、胖头鱼、鲅鱼、刀鱼之类，这是供给制时代能够买到的鱼。做鱼不能剁掉头尾，说是有头有尾年景才好。女主人的菜刀要是不慎伤及头尾，就会很慌张，担心未来的日子起波折，所以过年时的菜刀不敢磨得太快。小镇有两个豆腐坊，得到豆腐除了用钱，还可用黄豆换。一般来说，换干豆腐比水豆腐用的黄豆多。男人们扛着豆子去豆腐坊时，你从他们肩上袋子的大小上就能看出这家过年需要多少豆腐。莹白如玉的水豆腐进了家门，无非两种命运，一种切成小方块进了油锅，炸成金黄的豆腐泡，另一种则直接摆在户外的木板上，等他们冻实心了，装进布袋，随吃随取。好，刚才我们分享了迟子建的散文《年货记忆》，点击一下关注，感谢您的支持。